9点半，我刚回家，新换的工作感觉有点不适应，还是迟钝，想和这世界总有着时差。那个声音又想去提醒我一切的致命，是什么时候开始出现的？大概是10年前那个下雨多梦的夜里，直到他消失才发现早习惯了。就在那天，我突然梦见10年前的自己，就像是做了个永远都做不完的梦，只记得那个灯也有刮不完的风，远处轮廓声音穿过裂缝，音乐能触碰我真经历的颠簸。若你能看见灯火，如果有如果，我和你一面，如果有如果，歌词在下咽，那个怯懦的我，用尽全力的我，会扯紧这绳索。我想回到那年高三，拥挤的街边问自己，为何明明舍不得却没勇气问住你。我想回到大学，告诉自己不要想太多，那些蹩脚的指点他们总爱说。我想回到初中，让自己对爸妈别再傲慢，幼稚的世界观怎能理解生活的重担。我想告诉自己从今以后别再那么傻，爱你的总会在，恨你的只会觉得假。我想告诉自己面对施暴就别害怕，告诉自己当个孩子把别拒绝强大，告诉自己那天一定要给外婆打个电话，看看今天这么好的盛夏能不能别走了。告诉我你心手，告诉你我能否拥有。如果有如果，我想要回到那小时候，让你别放弃音乐枯燥的旅行。我想告诉自己别害怕走过去的路，故事还没开始就被蒙上无尽的路。我想回到大象告诉我爱情却的最近，不是只有周年才能让你感到刺激，曾经一起要带一切让自己过低贱，再多打一些电话怕被撞了他们一眼。我想告诉自己别再卑微，真的从来就没爱过你就别再贪杯了。我想告诉你经受那些黑暗不是你的错，要反抗那他看准的就是你的弱。我想很多人说如果没有如果，是否伟大的责任也在很危险，但如我经历的所有